我们在世纪末出生，过去、现在、未来，9世代的声音就在这里。早午晚安安，为身处任意时段的你带来今天的节目，欢迎来到世纪末的9，我是班，我是医学。我们今天呢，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上一集我好像还没有贴上去，对不起，突然想起好像少了什么啊，所以这一周大家可以看到2集哦，我会同时更新上去的。你要不要直接留到下一周来过年了？哦，有点心动呢，有点心动。哦，那这一周大家还是看到1集哦，刚刚那句话没有听到。重点是大家听到现在之后已经又下一周了。对，大家就那是前面休了1周是啊，原来是这样，大概就是这个概念。只是忘记了。对，只是忘记了，只是就是弄好之后放在那边就我上传吗？没有，放着而已，对不起大家，对不起医学。完全没发现，我就不好笑。好了，那应该大家都没有发现吧？应该大家都没有发现，我们就这么相信好了。Toshi 可能会发现吧，因为 Toshi 有时候问我说：“你们上礼拜没更新吗？”哦，他真的、真爱是真爱，真爱听众，那就赶快投稿好吗？Toshi，我前几周打开还是没有新的投稿。不过他真的很努力了，他赞助我们非常多的主题，对，好啦，我们今天的主题呢是，在录音前才迅速讨论，想说啊，这周要录什么，然后刚好就是在讨论的时候，我人在外面，就也没办法看我们以前打过的，我们有列出一大堆主题备用，对，所以我也不能看，就 OK， 马上随便来想，然后就随便没有，我们认真的来想，然后就认真的想出了今天的主题，不小心讲出实话。我先跟大家说，我原本有提一个主题，就是那个过年要做什么，就是今年的过年。但是我们两个结论是我们两个加起来可能7分钟就结束了，而且可能不到7分钟，7分钟是那个友善的预估。我直接说，我只能讲2分钟哦，所以剩下医学加油，他就说他5分钟，我就好了，那比较持久。我们加起来就7分钟哦。对，我们加起来有7分钟，有7分钟。我没有意有所指，但对，为了避免就是真的只有7分钟，所以我们今天换了一个主题。但是换了个主题之后呢，我就想说，可能8分钟吧，可能都有8分钟吧，就努力了一下，但是好像也没有太多东西可以讲。对，看你打的那个量就知道。对，我就再打2句话，就打想说好像也没有什么就是想要的东西。那我要来数一下，我打1、2、3、4、5、6、7、8、9，我打了9句。你比较持久，你长长久久，笑死！好啦，直接讲我们今天主题好了。我们今天的主题呢是，如果可以成为动物的饲养员，会想要照顾什么动物？然后这个主题看到一瞬间就是想到的是动物园啦，就比较没有想到可能冷门的富裕家啊，或是就是保育员之类的，主要应该看我们两个打的东西内容，感觉都还是绕在动物园上面。那易学先讲好了，如果是你想要选什么动物？就我的话，我的第一瞬间就是完全不犹豫的，就是企鹅。真爱，我爱企鹅。有挑品种吗？还是企鹅就好？企鹅就好我其实没有我觉得企鹅都很可爱啊，就是好，企鹅只是尺寸不同的可爱。还有就是你可不可以笑它的可爱，这样有点失礼，但是就是那个国王企鹅跟皇帝企鹅的小孩，你就是一个是那个棕刷，一个是可爱的宝宝，就是可是毛毛都很可爱啊。没有就都很可爱，就是但是会有会心一笑跟真的很可爱，就是那种你知道那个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的可爱，就是想笑他有个坏哦。没有，就是看到他会忍不住微笑，就是心情会很好，就是企鹅，而且你不觉得看企鹅就很疗愈身心吗？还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如果你今天是企鹅，就是你雇企鹅的话，你一年四季都会很凉爽如果你今天是企鹅，我跟你讲，我刚刚思考一下，说今天的题目已经变了吗？瞬间，等一下，如果你今天是企鹅的饲育员的话，就是你要照顾企鹅的话，不觉得很赚吗？你一年四季都会很凉爽。所以你冬季的时候，你还是要在里面呢。可是冬季，反正冬天版就是你一年四季在里面都要穿很多，那就无所谓啊。就是但是不会就是热到就是可能也会就是照顾的很忙很热，但是就不会是那种在外面酷暑。就是如果今天是照顾那个就是那什么，如果是
沙漠动物，我记得木栅有个分类是那种就是什么沙漠动物，对对对，那类的话很热吧，就是夏天的时候跟它一起晒太阳，对，是蛮热的，真是我不行。我不行。好，对，蚊虫也会比较少啊，如果是企鹅的话。对啊，可能会有那个鸟屎味吧。哦，那任何动物都会有啦，就那个。对啊，就是不一样的屎味。嗨，好，对啊，而且然后就是企鹅以外，就是而且我朋友前阵子有贴给我那个，我刚才讲成我前朋友，想这些话也听起来太难过了吧？好的，前朋友。我朋友前阵子有贴给我，就是应该是我记得是海参馆，就是想跟企鹅，就是好像是可以跟企鹅有互动，还是你可以去体验就是喂食之类的活动。对，我真的超级想去，但好像要3、4月吧，就是他好像预约有一段时间，而且屏东真的好远哦，真的好犹豫哦，就是你可以排个几天的行程啊，先预约之类的。我也觉得，那我要来问问看那个朋友要不要跟我去。我本来有考虑要找你，但是你应该是不能到那个桃园艳阳之下。桃园，我原本想说台中以南可以，但我想到我在台中就是曾经擦防晒乳就晒伤过，而且还是在市区，就突然我说我刚本来想说新竹，可是我不确定新竹的那个太阳风很大，桃园以南好了。笑死。好啦，赶快去报名吧，企鹅。企鹅很赞耶。好啦，你除了企鹅还有打别的，对不对？对，还有这个，其实我原本没有特别想法，是因为我看到班写说木栅动物园，我才想到，对，那我想一个木栅动物园的好了，就是以一个台湾相对知名，然后又自己有去过的。然后因为我刚好去年10月有去那边，就去木栅动物园，我后来觉得很想要那个照顾那个箭毒蛙，就是有一种热带雨林的蛙，然后它是很彩色的蛙。很小只，然后颜色很鲜艳，就我觉得蛮酷，因为它好像有4、5种颜色，我记得。而且木栅动物园那边它有一个箭毒蛙的工作站，就是专门就是介绍箭毒蛙，然后而且它还分了很多种类，就是你可以看它是卵的时候，然后蝌蚪，然后就是幼蛙、成蛙，然后各式各样，然后在那边看它就觉得好疗愈哦，我喜欢这个空间。我都只看蓝色，我觉得那蓝色很漂亮。其他颜色我跟你讲，我记得上次它好像有4种还5种，我那时候那边找超级久，就是我想要每个颜色都找到，但我发现那时候好像不知道是他们刚就是有放在前台的，刚好没有那个颜色，还是它躲起来，我在那边看很久，你在哪？你到底在哪？想要凑齐颜色还是没有找到吗？好像我记得好像还是没有找到。可能他在后台吧，因为那时候刚好那个工作站又没有人，就也不能问之类的，就在那边看，就没有哭。但我不确定箭毒蛙这种类型的它是怎么喂食，是从上面吗？就笼子上面？应该是吧，感觉就是从上面放东西进去，然后擦玻璃换水也很难，可能加水吧。我觉得他们都有那个啦，就是有点像那个水族箱那种仪器，我觉得应该这个部分感觉有点像是就是定期会做清扫，但清扫都会把它移到旁边去那种感觉。还换一个家。对，好，大家可以去搜寻看看，我觉得他们都长得很好看。跟箭毒蛙比起来，企鹅跟箭毒蛙哪一个？企鹅。毫不犹豫，完全不犹豫，好赞啊！好了，我们感受到医学它的真爱的魅力就是这么大，完全没有人赢得过。然后企鹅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有趣的是，就是好像不管是哪一个，只要有企鹅的动物园或者之类的水族馆之类，好像他们都会帮企鹅每一只都会有自己的名字。应该不止企鹅啊，所有动物都是这样啊。对啊，所以动物就是因为我上次去那个桃园，就是高铁站附近那个叫什么 X Park 嘛，就是他还在旁边很认真贴了，就是告诉你说每一只企鹅分别叫什么名字，然后你可以从它身上的那个就是可能左边有绑一个红色的啊，绑一个粉红色的啊，然后右边绑一个什么，然后去判断，我就觉得哇，好想要记下来。你每天记应该就记得下来了，对啊，想要挑战看看这件事，就是那个谁回来。但我想这件事情，我就觉得班应该不可能去顾企鹅，因为班应该没办法记起这些事情，他会觉得他们都长一样。不会啊，我只有看人都长一样而已啊。所以企鹅可以啊，人以外的动物我都会分的好不好？就是有没有心而已啊。我们可以一起。
一起就打游戏没有想要看人，所以没有要记的意思、你这种想到有长得跟基努里维那样子的哦，我没有，基努里维还是在人类的范畴，不管我多喜欢他，他都还是人类。就题外话讲一个，就是跟这个相关的话题。就前阵子我朋友就贴一个影星的名字给我，说他觉得这个人是他的男神，最帅的那一种。然后我就查了以后就说、OK 好，我记住他的脸了。然后呢，我就说我的男神只有基努里维。然后我朋友贴了张照片给我，就是他没有讲任何话，他就突然贴一张男星的照片给我。然后我就看了一阵子说，为什么你贴了这个跟我刚刚查那名字的人是不同人？是同一个人吗？还是换发型？就长得不太一样。然后我朋友就点。然后我说干嘛？他就说基努里维，对，他就说这是基努里维，我就好啊，我就好，对不起，好不犹豫哦，对不起基努里维，对不起，我爱你，但也只是我爱你而已，我还是分不出来。在你讲那个你朋友默默贴一张照片然后不讲话的时候，我就知道那应该是基努里维，我就在等你的回应。不是基努里维吧？不是基努里维，你怎么可以换发型？这犯规好不好？这是犯规的，你不可以有我没看过的发型啊！可恶！我想要为你辩护都不行，我如此深信我能够记住你的脸。记不住就是记不住而且这同一个朋友就前阵子我们一起去北美馆，然后看了一个短片，也不是短片，它40分钟的影片。然后它影片的对蛮长的，它影片的内容就是一直在重复，就是男女主角会一直去接一个当兵的孩子回来，然后把他表现得像是他的儿子，但好像不是。然后他每一次接回来都是不同的儿子，就是都是不同的人。但是他都会像是他儿子，就是他是一个艺术片啊，就是他想表达个东西，这个我们就不解释。但是反正他就是不断接回不同的人，接了40分钟。然后因为北美馆他的影片播放不是像电影院那样，就是跟你讲时刻表，然后什么时候开始播，那就是你随时进去，然后从中途开始看，对，然后看到他重复，你就自己决定你要不要出来这样。然后我那时候看的时候，我就看了前2个，就是到第2、第3个儿子的时候，我就开始思考。换人了吗？就同一个人吗？就上一个有耳环，这个是唇环，然后下一个是舌环，应该是不同人吧。然后大概重复到第5个的时候，就是我朋友一直转过来看我，然后我就怎么了吗？然后就是看完之后我就 OK， 应该是不同人的，就是应该同一个人，就重复了，我就走出去，可以走了。对，然后我一出去，我朋友就看着我，哦，太好了，我以为你要再看2个小时，他就说，我以为你永远都分不出来那些人重复了没？我就说，可恶，我还是会看耳环的啦。耳环出现第2次我就有发现了。他就说我好怕在里面又不敢讲话，大家都在认真看，不敢大声的跟你讲那个重复了，我有发现啦。可恶，天哪，基努里维去打个唇环啦，我以后一定认出来。天哪，好啦这仅限于人类，我相信我对于动物是分得出来的，就是那种 IG 追了很多一样品种的猫，但我还是分得出来他们每一只猫是不一样的哦，因为他们不是人类。对，所以我相信企鹅还是有机会分出来的。结论。好啦，岔题那么久，我们先回到我们的主题啊，就是如果可以选择照顾一个动物会选什么。那我自己选的标准的时候，就第一瞬间的反应是先去掉就是在我食物链上方的掠食者们，就是肉食的不行，杂食的考虑，草食的最好，这样子，这是第一条件。那除了生命安全之外呢，还有一大原因是，坦白讲，就是动物园跟圈养动物这件事情对我来讲是有点道德上的左右为难，就是会有点于心不忍。那特别是掠食动物，就是会觉得它应该有更大的空间，也不是说草食就不用啦，只是不知道为什么会让我觉得掠食者应该有更大空间，只是一个刻板印象，所以会让我觉得更不忍。那这些就先去掉，通通先去掉。那以草食动物来做主要选择的时候呢，我一瞬间想说，不然就可爱动物区好了，就是它互动性也比较高啊，然后也没什么风险，就跟你在家养宠物其实有点像，或者一般的牧场就很像。如果是台北木栅动物园的话，就是它会有一些兔子啊、天竺鼠啊，然后好像还有鸭子吧，还有鸡，还有
对，就是家禽类，然后还有我记得那一块还有狐獴但狐獴我不太确定狐獴到底有没有算在可爱动物区，因为它是不能摸的。没有一定可以摸啦，那一块还有骆马，就是也有马迷你马，然后最前面是无尾熊，就是它是一大区。但是我后来想说，虽然好像这一区就是可爱又有互动区什么的，但是呢会有很多人类小朋友太多人类的幼崽了，所以呢先不要，还是先不要了考虑到这个部分就先去掉。然后我就想一下，就是那木栅动物园还有什么我会感兴趣的，就是其实我还蛮常去的，但我通常去都是看狼就是固定的就是我要去看狼耶，而且不是每次都看到，10次可以看到2次就不错这样子。然后想说可是我又不选肉食动物，然后选什么呢后来想想我决定我要选犬属，好像叫草原犬属，可以 Google 一下。它是一个很可爱的有点像土拨鼠的东西，我不确定它是不是跟土拨鼠同科还是什么同目之类的，同门之类的，但就是很可爱一个小小的东西。然后我会想选它是因为我有一次去看的时候，就是好像是我大学的时候中午就没课，我就想说那就去一下动物园好了，因为很近。结果刚好就遇到他们的放饭时间就是犬属的放饭时间，然后经过的时候就都没有人，因为可能上班时间吧，就没什么人。然后那一区又不是那么热门的地方，好像是温带区。然后我去之后呢，就是饲育员他就刚好看到我，就是蹲在那边看那个犬属，然后他就看着我，然后也没有打招呼，也没有讲话，他就默默的朝我走过来。他从那个展览区，就是他是在里面，我是在外面，就是那个玻璃的门里面跟外面，他就走过来之后把饲料堆在我的前面。然后我就看着他，然后我也没有讲话，也没有跟他打招呼，他就走掉，然后犬属们就全部围到我的面前了，他们就在那边吃，好可爱我就饲育员你怎么那么棒，天哪你怎么这么优秀他长得好像那个在就是被当成梗图大叫的那一只那只是土拨鼠就我知道他们很像长得好像，对，很像，但它比土拨鼠要小只蛮多的就它可能跟天竺鼠差不多或大一点点而已，但就超可爱的所以我就一瞬间就是这个记忆很鲜明，然后觉得你看如果你当它的饲育员的话，你会是很多很多就是游客的天使，我觉得天使你就只要面无表情的走过去，然后把饲料撒在最边边，你就是大家的神那种感觉那到以后会不会竞标那个竞标这边对，来谁你出20块，好去买个铝箔包谢谢等下都进来我就撒你那边就觉得天哪太棒了好啦，不过其实不确定我没有认真看过它就感觉好像会不小心经过对，他不太就的确小小不太会特别注意到下次可以或者可能看过就是看过去就看过去，对，看过去可能然后天竺鼠嘛，然后走过去是有可能的因为它长得的确不是太有记忆点，就是不是很多人会超喜欢的动物这样，但很可爱，大家可以 Google 一下对，好啦，所以我选犬属主要是因为这段回忆，但其实很多类似的应该都可以，就算是肉食的我不确定可不可以啦，但至少这种草食的应该都可以这样放，就是疗愈，太疗愈了。而且你还可以如果你每天就是闲着没事的话，你还可以每天摆不同形状比如说你把什么草饲料摆成爱心让他们围一圈之类的，好可爱好可爱。会不会有哪一只失控的冲到中间正中间？这个我就不知道我觉得应该会有那也很可爱不管什么物种对，不管什么物种都会有。而且你刚刚讲的时候让我想到我家其中一只猫就会做这种事哪一只肌肉男吗？Yuki 对，肌肉男好像没有跟听众朋友们更新过，就是我家现在有3只猫，就除了一开始的 Naki 之外，对，多了2只，然后其中一只白木仔肌肉男，对，然后另外一只是小可爱另外一只对小可爱小公主白木仔就是我们刚刚这样讲出来超级差别待遇，好好笑超级而且其实看脸的话，白木仔就是长得是最漂亮的，就是长得像是大家会喜欢的脸但他真的太白目，就是那种你领养回去之后会想说我到底做了什么错误选择吗的那种猫你明明长得那么可爱就是回来之后怎么什么都在地上了呢那种。他曾经就是我出门然后忘了泡了一杯奶茶放在桌上，就出门大概5分钟10分钟而已，回来的时候就在地上了，然后不知道是哪一只猫，但是我打从心里觉得是它超过分超级针对它，不是你也说是你对对
没有，我最近会有一点罪恶感，就是搞不好其实根本不是他，搞不好是另外2只猫，只是每一次他都是最慢经过那个就是事发地点的，搞不好其实他是过来凑热闹而已。然后就被你说你是不是做贼心虚，才不敢过来，你现在才过来。而且我们家就是最开始来的那只猫，它很会告状，就是只要就是另外新来的猫做了什么事情，它就开始大叫。对，就一副快来看他们2个，超过分的告廖北亚那种，所以就跑得比较慢的比较衰吧，然后就成为白木仔。他是大宝贝，他是大宝贝的豁免权，他是金孙，对，第一个来的就是金孙，没有办法，真的，这真的长男超级长男，完全。好了，他都是母的，他也是就是最受宠的长女，好不好？没有差别的，这是第一个孙，对，第一个孙最宝贝。好了，我们今天意外的有录到20分钟哦，虽然中间可能一阵子有10分钟是基努里维，挂号认不出基努里维，完全就是对。真的我爱你，但你看我爱的是你的灵魂，不是你的脸，我根本认不出你的脸。好了，结论好，一学选弃了，我选犬属，很可爱，对，可爱。凉凉的。对，我可以题外话一下嘛，就是我刚刚就是我记得那个木栅动物园的蛙，但是我忘记它叫什么蛙，所以我就打木栅，我就在我们的那个就是 Google 里面就打木栅动物园，就跳出一个木栅动物园空格属。我想，应该是你刚查的吧？应该是我刚查的，因为我刚才想，它是叫犬属还是叫兔属，还是叫什么？因为我记得好像有兔属还是跳属，然后我就是犬属，对，是我查的。然后我就默打木栅动物园空格，然后看到鼠，然后我就默给它哇，你点鼠就会出现那个犬属的样子的照片了。好啦，那我们今天这集就告一个段落咯。这集播出的时候应该是过年吧。过年前一周吧，应该是过年前一周，应该大概是。下礼拜。好，对，无论如何到这里告一个段落咯。我是班，我是一学，过年见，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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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